先开一下，看看啥情况。毛巾也收一下啊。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今天去干个好事啊，充服。然后是二房东的，因为房东啊，他本来自己会充，结果他来不及，叫我们来给他充一下。我说那你这个是不是漏啊？他说你不管它漏不漏，你给我充上去，让房客先凉快凉快就行。哎呀，这事儿好啊！嘿嘿。敲门。你好，修空调的。哎，好好好，哎。现在啥情况？好像没冷风吧？是一点都没有。有一点点。嗯。哎，这个怎么还有2根管子？隔壁。哦，隔壁还有一个走到这里。哦，这个是什么？先开一下，看看啥情况。一点冷气都没有吗？没有。一点点，就但是那个风是一种风，都不是冷气。哦，完了没事，先给你检查一下。啥牌？小天鹅。小天鹅飞不起来了。累了。缺氟了，缺氟，它不就飞不起来了吗？你把那个毛巾也收一下啊，要不然等会儿我们爬上爬下的给你弄脏了那就麻烦。毛师傅，你出去吧，我在屋里，好吧？过来。这种事你比较那个啥，我给你拽绳子啊。5点4的，搞起来。你从哪边下？从那边？这挤在这边了。你不讲那2台吗？这边2台。2台，你先看好是哪一台，要不我先开一下。应该这台。你确定啊？确定哦，2台不一样的。哦，行，好。你带我。我带上。还是孟师傅是聪明，爬出去接个表就进来了。你看。没有。喂，这真极限啊！你这难怪，但是人都待不住嘛。马上开机啊！开了17度。这空调确实缺氟啊，正在加啊。然后我们现在倒过来加。今天加几个压力？4个。没整多了。啊，你看着点，如何看这表几个怎么看？啊，马上孟师傅他一关就知道了。翻一下，现几个？3个左右了。别急啊，不着急啊。哎，孟师傅，我不急。你不急，那我也不急。你更不急。别瞎说。空调缺氟通常会出现什么情况？有一种比较明显，就是细管子结霜，它外面不是2根管子裸露在外面嘛，接头。如果是细管子结霜，那就是缺氟；如果是粗管子结霜呢，那就是内机啊，有可能是冷气散不出去，或者内机太脏啊，就是这么回事。他这是二房东自己装的嘛？这管子还铝的呢。你咋知道？我看了，我当然知道了。哦，他那管子都没包嘛，他自己随便装的，估计。应该自己整。厉害哦！这没办法，你再把它加起来就错了。你别看，我感觉有的二房东这挺厉害的，比咱还厉害的。美女，来看一下，看一下效果。现在冷气来了。你们觉得可以就可以了呗。我们觉得加起来了是吧？加起来。是没氟吧？哦。这样就能感受到。你老家哪边呢？重庆的。还半个老乡呢。你啥来的？我是四川的。哦，四川。我是听你讲话有点像。这效果还可以，小天鹅空调还可以。你过滤网洗过了吗？洗过了。没洗。要洗吗？要洗我给你拿下来。可以洗就可以洗下来。你要洗我就给你拿，你不洗你就自己拿。以后。不洗吧，算了。不洗就不洗，没事。我们把效果整出来就行了。空调搞好下来了啊，然后这整了半天还半个老乡呢啊，孟师傅。你老乡。空调呢其实就是充个氟啊，人家房东也是就是叫我们上去充个氟。这玩意儿他确实他不敢搞啊，我看过了，这他哪是没时间，他是不敢搞啊。行吧，这一期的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